出来及记第28章，祭司的礼服。你着对以色列人的中间，叫你的兄哥阿伦甲伊的囝拿答、阿比户、以利亚撒、以他玛来你遮，做祭司服侍我。你着甲你的兄哥阿伦做成的礼服，互伊有荣光甲威严。遐会得到我智慧的神充满的牛的师傅，你着吩咐因甲阿伦做礼服，互伊分别做成做祭司服侍我。这个礼服包括兄弟、以弗得、外袍、继寿的内袍、礼帽甲腰带。因着甲你的兄哥阿伦甲伊的囝做成的礼服，互因做祭司服侍我。礼服着用金线、橄榄色、紫色、朱红色的丝以及幼麻做。因着用金线、橄榄色、紫色、朱红色的丝以及所加的幼麻，用机卡的手路做以弗得，着做2条经带连伫以弗得。以弗得的腰带着甲以弗得同款用机卡的手路。用金线、橄榄色、紫色、朱红色的丝以及所加的幼麻织起来，互伊甲以弗得连做一个。着摕2块红玛瑙刻雅各12个囝的名，照因出世的顺序，6个刻伫一块，6个刻伫另外一块。着用刻印仔的手路，将雅各的囝的名刻伫宝石，鑲伫金孔里。着将这2块宝石安伫以弗得的经带，做以色列12支族的纪念石。阿伦着伫2个经头派因的名，将因带来上主面前，互上主画记得。着用金做2个孔，佮用纯金拍2条链仔，亲像枷锁啊，然后安伫金孔。兄弟，你着做一个判断的兄弟，用甲做以弗得同款机卡的手路，用金线、橄榄色、紫色、朱红色的丝，以及所加的幼麻做。兄弟着四方的，凹相长，长宽拢22公分。你着伫兄弟顶面鑲4撮宝石，第一撮是红宝石、黄玉、赤玉。第2撮是绿宝石、蓝宝石、金光石。第3撮是紫玛瑙、白玛瑙、紫色的水晶。第4撮是青玉、红玛瑙、碧玉。这个拢着鑲伫金孔。这个宝石照雅各的囝的名，共12块，用刻印仔的手路，逐块刻一个名，代表12支族。佮用纯金亲像枷锁安尼拍2条链仔，安伫兄弟。兄弟双头着做2个金环，将迄2条金链仔连伫兄弟双头2个环，佮用2条链仔的双头连伫2个孔，安伫以弗得经带的头前。你着做2个金环，安伫兄弟双头的前，近以弗得内面迄边。佮着做2个金环，安伫以弗得头前的经带下面，挖近3连的所在，用机卡的手路一个以弗得的大顶面。因着用蓝色的幼带，将兄弟的环甲以弗得的环绑做伙，搭伫用机卡的手路一个以弗得的带，将兄弟甲以弗得固定地。阿伦入圣所的时，着将有刻雅各的囝的名，迄个判断的兄弟挂伫胸前，带来上主的面前，互上主画记得。你着将乌灵甲土明下伫判断的兄弟内面。阿伦到上主面前的时，着将这个下伫伊的胸前。安尼，阿伦常常伫上主的面前为以色列人做判断。这是其他的礼服。你着做穿伫以弗得内面的外袍，规领是蓝色的。袍顶面的对中，着为着头壳留一个孔，领沿着这头用，
亲像正甲诶领空，则免破裂。炮诶下骹步着用蓝色、紫色、朱红色诶丝做射流，着做金诶硬铃仔下伫射流甲射流诶中间。炮规个下骹步，一个硬铃仔一粒射流，一个硬铃仔一粒射流。阿伦服侍诶时，着穿外袍。伊入圣所到上主面前，以及出来诶时，着袂当互人听到硬铃仔诶声，则免受杀死。着用纯金做一块牌，用刻印仔诶手路刻圣化归上主。着用一条蓝色诶带，将迄块牌绑伫礼帽诶头前。即块牌着常常伫阿伦诶头遐，互阿伦担当以色列人奉献神诶礼物诶时所犯诶罪，互遐诶祭物得到上主诶接纳。着用幼麻织内袍，用幼麻布做礼帽，用赤绣诶手路做腰带。你着为阿伦诶囝做内袍、腰带甲头巾，互因有阳光甲威严。食诶着互你诶兄哥阿伦甲伊诶囝穿，甲因抹油、受祭，甲因分别做圣，互因做祭司服侍我。着用幼麻布甲因做礼裤，对腰到大腿，遮因诶下体。阿伦甲伊诶囝入会幕，还是来圣所瓦棍祭坛服侍诶时，着穿礼裤，则免因受刑罚来死。这要做阿伦甲伊诶后代永远诶规例。